大家好，我是黑白。我这台电车只要一打着，就跟那个拖拉机一样。这个地方是被凹进去了吗？我都硬成这个样子了。云南的国道229，感觉让我这台车掉了半条命啊！上一视频给大家说到了，我走了云南229一条非常烂的路，160公里走了10个小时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但是今天呢，我要把这个车放到那个4S店去，好好检查一下，看看究竟是什么问题。正好等下看一下这个车底盘有没有磕坏啊。这一块是电池的区域啊。这个地方是被凹进去了吗？对，这里啊，就是这里还是被磕到了。对，这里还磕到了这里。对，我就担心是不是这个风机这个地方，因为我看正好那个有个坑还挺大了，这边是平的，对吧？你看这边是平的，啊，对，这边有一个很大个坑了。这边我在想会不会把这个风机这个地方怼出问题了。这会儿已经把这个车的空调打开了，待会儿来看一下它究竟有多陡。它这个风扇嘛，是那个它是泥巴了嘛，它影响那个风扇形状的那个动平衡。刚才看了一下这个空调那个风扇那个地方特别多的泥巴呀，但是挡住了不太好看，所以这会儿呢把这个车顶起来，然后把下面的泥板给它拆了，再看一下。那天走那个229的时候，我超级担心那个路太烂了，把我下面那个电池组的那个护板给它顶破了还是怎么样的，但目前来看非常的好。太明显了，这个地方，这是塑料的这个板子。现在这种大螺丝已经下下来了，就是这种小的比较麻烦。这个已经包得很严实了，但是依然能看到里面有很多的这种泥土，可想而知那个路烂到什么程度了。突然一下，这个板子掉下来了，特别的重哈，全是石头，这是土还是石头？土，我都硬成这个样子了。我此生再也不想走这条路了。我们看一下这个里面啊，哇，真脏！师傅，你说的就这个地方吗？对，这个前面就是泥浆了嘛，你哦，它影响这个风扇形状啊，那个平衡。确实，全是土啊，这里面包的这么严实，而且你们都淘的这么脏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我当时走了有一个大水坑，然后这个底盘全部都湿了，估计这个是那个水坑里面的那个泥直接进去了。师傅，你要找啥呀？我找刚才有个撕掉的那个卡子。哦，怎么有一点像那个挖掘古墓的感觉？云南的219，你真是让我永生难忘呀！哎呦，我靠，这个刚才陷下去了，这个轮胎刚才。师傅说问题找到了，让我们一起来看看，把风扇倾斜下，最后还会不会抖动？好，我感受一下，好像不正了嘞。等一下把空调的风调到最大，看一下。还原水一下。好像不正了。前面在正吗？开了。行，确实。你看之前那个管子都特别的抖动了，现在也还好了，也不抖了。
这次真的是有惊无险啊！刚才那个师傅把我这个车全面做一个检查，因为我不会修车啊，我特别担心，当真到了去了西藏之后，要车出问题了，到时候求爷爷告奶奶都没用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，记住，千万不要走我说的这条路，真的，要不然你们的车就可能跟我一样。